每台工具机的运转都伴随着环境污染与治安课题。冠立机械提供完整的污染治理与永续转型方案。加工过程的油污影响环境与设备安全，军工级油雾回收机减少管路机油造成的火灾与气爆风险，让员工正常呼吸。航太级油水分离机将废水循环再利用，提升使用效率，降低用水成本，实现循环经济。医疗及精密加工底屑处理机边抽取边过滤，迅速分离加工废屑，减少水中污染物，提高系统稳定度。除了设备改善，更提供完整低碳转型辅导，协助企业建立碳排数据，完成 ESG 与碳足迹规划。冠立机械协助工厂永续转型，